事到如今你就没有一丝悔恨吗？悔恨？那是愚人才有的东西，特别是你们这类愚人，眼里只看得到别人多可怜。你知道你爹临死前跟我说了什么吗？拜托，向城主禀报，京东县高衙内和县令沆瀣一气，横行乡里，京主上替京东县百姓做主。我从未见过如此愚蠢之人，死到临头了还在想着别人，他图什么呀？啊？他图什么？他图的是心安理得，图的是能睡个安稳觉，图的是每顿饭都可以吃得很香。赠人芳华，只染馨香的道理，是你这种唯利是图的人永远都不会懂的。你可以无视他人的苦难，但是你没有资格嘲笑那些扶危渡恶的人。这世间若想美好，一定要多一些他们，少一些你们。说的真感人，我差点就被你感动了。公孙浩，若你还有一丝人性，求求你告诉我爹的尸首在哪？求求你！听说过花石水吗？尸骨子。我杀了你！九儿，九儿，你没事吧？啊！公孙浩，你敢杀我吗？我和你不同，你是个修行者，一旦杀生，便会形神俱灭。无论我杀了多少人，只要我放下屠刀，便可立地成佛。区区俗物，焉敢犯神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
相听，簌簌风涛为歌伴我行。你与他似流云，人间为雪，你我做惊鸿。天生我相约无穷。主子，修仙者杀生是会形神俱灭的。我是条忠犬，这种事情当然我来做。你忘了你的志向吗？你不是说你要跟哮天犬大人一起守护南天门的吗？你就是我的南天门啊！主子，我现在才明白，哮天犬大人一直守护我，也许从来不是那道门。白羽，看到了吧？我主子从未杀过你的祖先。主子，我没有让你失望吧？我真的是条忠犬吧？你是我的家人。这是谁家的狗啊！我打死！哎，仙呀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啊？
你叫什么名字？你长得挺像哮天犬，以后要不要跟着我？别害怕，有我呢。毛心，你是真狗啊！那当然了，我可是当之无愧的忠犬。你可真是狗腿子啊！对，这就是对我最高的评价。那你说说，你的喜欢有多了不起？我的喜欢呢，是不求回报，只要他高兴，我就高兴；只要他好，我也好，就像对待主人一样。可是我不会尝菜啊！哎呀，这有什么难的？你就每道菜都尝上那么一口，遇到喜欢吃的可劲儿吃。主上，世子的余党该处理的都处理了。告诉下面的人，不要扩大惩戒范围，避免牵连无辜。主犯从重，其余从轻或从无。主上圣明。墨尘呢？他还是不肯见寡人。尊上说，他与主上的缘分已尽，不必再相见了。如果把他留在这儿，真的会天天遭受天劫吗？3日之后，除非他能飞升，不然余下的日子，他每一天都要遭受天劫。这不公平，为何他要遭受这些？他是妖，这就是妖要成仙所付出的代价。什么是妖？要说妖，公孙浩才是妖。你说的没错，可他的出生就是他的原罪。他不想接受天命的安排，像所有动物一样度过一生，那他必然要承受这些磨难。你认为这不公平？那如果谁都能轻而易举成仙的话，你觉得这就公平了吗？你现在只有2个选择，要么帮他飞升，要么留他受劫。老狐狸，你回来了！我把扶桑殿好好的收拾了一番。公孙浩那个混蛋把这里弄得乌烟瘴气。我有话想对你说。等一下啊，我先去点个香。这些日子忙我不打算飞升了。为何？其实，经历了这么多次天劫，我都已经习惯了，没你想象的那么痛苦。可是我从来没有想过和你共度余生啊！你说我胆小也好，
说我负心也罢，总之，我没有勇气把我的余生交给一只狐狸。其实之前和你相处，不过是出于新奇罢了。人生在世，又有多少人能遇到过一只狐狸呢？可时间一长，我也会莫名的提心吊胆。我害怕哪句话一不小心惹你生气了，你就把我给吃了。我毕竟是人，将来我也要嫁给人，我要和人一起生活，而不是一只狐狸。世间一生一世的爱情本就稀少，可照你这么说，永生永世的爱情，不是人间至幸吗？这是我做梦都不敢想的事情。我这一生啊，要是能遇到一个爱我一生一世的人就好了。永生永世不好吗？你还真不懂爱。要是能遇到一生一世的爱，已经难得可贵了。照你这么说，若是能经历永生永世的爱情，岂不是人间至幸？永生永世，那些连做梦都不敢想的事，我们都把彼此当成人生的过客好了。九儿，膳食准备好了啊！骚狐狸，你也在啊？早知道让御膳房给你准备鸡吃好了。他不是便要飞升成仙，应该还有很多事情要忙，我们就不要再打扰他了。你看你的衣裳，穿得好不端正啊，总是这样歪斜。好，知道。不行，这次就要罚你。怎么罚？背我。你又何必这么折磨他？唯有如此，他才能走得了无牵挂。宁霜，白羽，我们以后还是别再见了。宁霜，这事怪我。倘若他心中有我，即便是没有你，那也是有我；倘若他心中没有我，即便没有你，他也没有我。九儿，我从儿时就心倾于你，直至现在都未曾改变。可你呢？可曾对我动心过？这世间总有许多人力所不能为之事，我们把这种无奈和遗憾
待老狐狸飞升之后，我会离开宫廷，隐居乡野。那本公主又算什么？因为你不在了，她才和我在一起。那这样显得我也太廉价了。这样的感情，我根本不稀罕。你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的。我知道你是好意，可是感情对我而言，不过就是4枝中的1枝罢了。4枝断了，再难长出。这意中人死了，大不了换一个就是了，没必要自我折磨，更没必要寻死觅活的。在这世上，能对自己始终如一者，除了父母外，唯有自己。人生在世，何必把自己活得那么悲凉？爱慕时就大胆示爱，不必怯懦；离别时，就痛快挥手，不留遗憾。白羽，我们就此别过。尊上，你最喜欢吃的菜。毛巾不在了，这几日就让我代他服侍您吧。一切相遇，皆为别离。你也不必太难过。只是觉得这离别来得太突然了。若是早些知道，便好好珍惜和他在一起的最后时光了。世间别离，大都会不期而至，为此，遇到值得的人，要倍加珍惜。只可惜，我明白得太晚了。日后，九儿就要拜托你多多照顾了。尊上放心好了，我与九儿情同姐妹，就算是没有尊上的嘱托，我也定会照顾好她的。乐宁，你本家是姓曹吧？尊上是怎么知道的？你有一先祖，名为曹元。尊上偷看过我的家谱？你与九儿能成为好姐妹，便是修了天大缘分。本尊喜欢独自用膳。哦，好，那尊上慢用。笑什么呢？人生在世，何必把自己活得那么悲凉？爱慕时就大胆示爱，不必怯懦；
离别时就痛快挥手，不留遗憾。肯定是在想我的坏事呢。你不是和白羽一起用膳了吗？白羽的饭，他做的饭不好吃？那我们好好吃饭吧。你也多吃点儿。来，以后到了天庭，恐怕就没有这么多美食了。你怎么会知道？那肯定啊！你听说过厨子修炼的吗？若厨子没有成仙，那天上怎么可能会有厨子啊？有道理。你之前说小茹修炼是因为她动心了，她是为小福动心。那你为谁动心啊？为一个人。她漂亮吗？可爱吗？勇敢善良吗？聪明吗？她既然这么好，你怎么还会喜欢上别的女子啊？老狐狸，你活了这么多年，爱上过多少女子？一个。又骗我！哎，作为我帮你的代价，你把你爱过的这些女子都讲给我听吧，一个都不能少。那恐怕3天3夜都讲不完。那就快点讲，在下次天劫到来之前，全部讲完。那要从数千年前，我还是一只小白狐说起。那时，我被一个猎人抓住，关在笼子里。他有一个善良可爱的女儿。那些年，我一直留在他儿子身边，替他父母照顾他，生怕他行差踏错，便对不起他的父母。等到他不再需要我回到他身边时，他已经垂垂老矣。这一次，所有人都以为她是天女，但其实啊，她就是个不学无术的小丫头吧。但她善良、可爱。是个小机灵鬼。可惜那时王权旁落到了国师手中，国师要把自己的女儿嫁给王，结果你猜那王怎么着？那个王他竟然要自宫。他是女儿身，他父亲为了避免宗室之乱，从小就将他当男孩养，最后竟然还真让他继承了城主之位。可他阴差阳错遇见了敌国的城主，他俩追入山崖，我中途施法救了他们，使他们挂在了树上。我看见他们在台阶上亲吻，成亲，应该过得很幸福吧？
她贵为公主，被孱弱的城主赐婚给藩邦，这是关乎到两国子民的大事。她不愿为了自己的幸福而弃百姓于不顾。我被委派为宋家使臣，亲自把她送达藩邦。天劫要来了，天劫要来了，快！我送你飞升，我送你飞升。还有个人没有说完。不说了，已经说了6个了，够了，不说了。来不及了，乐宁和我说过，是这样的，对吧？我没有做错吧？第7个，我尽力躲着他，我怕再遇见他，我就舍不得离开。我想直接出现在他面前，以一个陌生人的姿态，求他助我飞升。而当我真正见到他，我又放不下了。风卫神，不要再说了，专心一点好不好？天劫马上就要来了，月事徘徊，九曜瞬晴，降我光辉。对不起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真的快记不住了。对不起，九曜瞬晴，我没能给你幸福。什么？小白虎，谁把你关进去的呀？成仙对你而言就那么重要吗？成仙是我的终点，并不是我的目的。你为何不早点告诉我？为何不早点告诉我？知道这些，不见得是好事。可是你不是一直都这么过来的吗？你承受了所有痛苦，为何你从来没有和我说过？我怕这样，你会更加远离我吧。这样，我会早一点送你飞升，不会再让你承受天劫的痛苦。你忘了吗？我修行不是为了成仙，而且天劫对我来说并不痛苦。还记得你说过的吗？世间有一生一世的爱，本来就稀少，能经历永生永世的爱情，岂不是人间之幸？风魔神！
后相遇，是我愿意。别有漫草，零路攘攘，有美一日，宛如清扬。邂逅相遇，与子偕藏。遇见你，为我此生之幸。我也是。你进来！小畜生，你把他放走的！小白虎，快跑啊！别让我爹抓到你了！小白虎，你快跑！咬我！小白虎，快跑！小白虎，你若是人，该有多好？这样的话，就可以带我走了。你是想幻化成人形？即便你天赋异禀，但最快也需要500载的时光。如风，如墨，如尘埃，风墨尘，好听吗？我用你修行的500年，为他换回了生命，并按照你的意思，将他对你所有的印象和记忆消除了。回忆缱绻飞扬，飘醉向远方，心动一瞬。再见到你真的太好了。其实从第一眼见到你的那一刻开始，就觉得莫名的熟悉。为了化成人形，他已经耗尽了所有的修为。他若始终做一朵小花，就不必遭遇这些。他动心了。我们就到一个田野乡间，生儿育女，耕田织布，就这样做一个普通人，度过一生，不好吗？真好，这样的日子，我做梦都想要。我这一生啊，要是能遇到一个爱我一生一世的人就好。照你这么说，若是能遇到永生永世的爱情，岂不是人间之幸？老李，老李。风墨尘，如今你已脱离肉体凡胎，可位列仙班了。仙人，我可以不做这个神仙吗？你视仙界如儿戏吗？我修行，从来不是为了成仙，在我眼里，
神仙一文不值。好大的胆子！大胆，简直目无上限！大胆小妖，竟然口出狂言！难道我说错了吗？当弱者被人欺凌时，你们在哪里？当患者饱受病痛折磨时，你们在哪里？当父母失去子女时，你们在哪里？当恶人将善者踩在脚下时，你们又在哪里？既然你们从来不关心人间疾苦，那你们岂不是一文不值？像你这等傲慢无礼者，没资格位列仙班。我的确没资格像各位上仙一样，身居仙位，俯视人间。我只想做个普普通通的人，和心爱的人共度一生。哪怕人的一生很短暂，不过数十载，但我依旧会很满足。风墨尘，你可要知道，这世间不是你想怎样就怎样的。我知道，这世间你们说了算吗？那我听你们的，你们说怎么做才能成为人，我就怎么做。好啊，你既然这么想成为人，你就去无间地狱里受难，那里时时刻刻都是天劫，或许100年，或许1000载，不知何时才能化身为人。你敢吗？好，就这样吧。就这样，风墨尘为了成为人，可以与深爱的人真真正正的相遇、相爱，他毫不犹豫地走进了无间地狱。再牛的肖邦也弹不出我的悲伤，好伤感的童话故事。我觉得还是我的笑话大全好看。那你看你的笑话大全呗。你们怎么才来呀？都怪小乐，把小毛买的零食都吃了，我们又去买了。哎呀，太好吃了，我忍不住嘛。小白，今天学新的笑话了吗？待会儿记得讲给我听哦。好啊，好啊，没问题。小风呢？没跟你们一起啊？没看到啊？看那儿！嘿，小风，你就知道耍帅，怎么还添了几条尾巴？学校里让我演一只九尾狐，正好，这本故事书讲的也是九尾狐，好好看呢。小九，童话书里都是骗人的，而且是大人们专门用来骗小孩的，要不然，为什么没有大人们看童话书呢？为啥呀？因为他们知道那是假的，相信童话的都是孩子，不相信童话了，你也就长大了。你不相信童话，为什么还要去演九尾狐？那是为了让他们相信我还是个孩子。走，小九，我们去给小毛送饭去。走。呀，小毛，你们可真可恶，总是给我家狗起我的名字。别生气啦，小毛。哎呀，因为我们觉得你和小毛很像嘛。我怎么可能像狗呢？本来就是嘛。哼，不跟你们玩了。走。
山川越过几轮光阴，照进沉睡的星湖，将其唤醒。一个人看满天繁星，直到相遇的瞬间被你牵引。欲红尘中孑然穿行，却被万般离过，仍有痴心相领系。我现在就剃须，我现在就剃，我现在就剃，我现在就剃素一百，不，我洗白。来，不起你！藏不住怦然心动，藏不住的心，明明是我，却也不一同的回忆。好想与你过四季，看星空下的潮汐，是冥冥之中命中注定。藏不住爱的眼睛，藏不住的心，像日月交汇的痕迹，落满了天地。明天会不会有新的奇遇？有你在身边，我确信。一个区区的江湖术士。为我看着呢。哎，看着呢。一人在这。1、2、3，有过不安的情绪，是你从天而降，将我的心事抚平。二三九，我配。你自己就是黄羊角。藏不住怦然心动，藏不住的心，明明是我，却也不一同频的回忆。怎么还是我要与你合离。是冥冥之中命中注定，藏不住爱的眼睛，藏不住的心，像日月交汇的痕迹，落满了天地。哎呀，我在跳，是我不会跳呢。我不是，哇！怎么了？我不是。天人，不行了，算了，再来。一火，不言不合，意外难神。是。月上树梢听晓风残晚，对酒当歌叹星辉缭乱。长夜漫漫流过的驿站，又有谁知我冷暖？青年相伴花云面消散，情深漂泊里多少辗转，回来的人披一身遗憾，回首将尘埃轻弹。望忆你在风景风起时，不敢多词，得一诺来于心间，惦念至此。总有人想把岁月酿成一段故事，踏碎前缘过往事，别让它终止。月上树梢听晓风残晚，对酒当歌叹星辉缭乱。长夜漫漫流
一盏，又有谁知我冷暖？青年相伴，花云烟消散，情深漂泊里多少辗转，归来的人披一身遗憾，回首将尘埃轻叹。我以你在风景放弃时不敢多辞，得一诺安于心间，惦念至此。总有人想把岁月酿成一段故事，恍惚了谁的心思，延伸到开始。